两名女子在 KTV 内扭打，死抓着对方不放手。这时候男生加入战局，动手抓住白衣女的长发，把人一路拖行。三人打成一团，白衣女被男子连扇巴掌，灰衣女也毛起来回击，拿起桌上正在沸腾的热汤朝白衣女的头上淋下去。哀嚎声中，滚烫热汤冒出白烟，接着两人继续攻击，狠抓头发又出脚狂踹脸。闹剧过后，被泼汤的29岁孙姓女子脸部又红又肿，跟 IG 上甜美的样子有很大差距。送医后一度送到加护病房，惊悚淋汤画面让网友们惊呼可能会毁容。变成第三度，那个就是比较会有疤痕，造成她那个真皮层以下的一些肌肉什么受伤、萎缩什么之类，那个就是会经过整形外科做清创手术。脸四肢严重烧烫伤，两男一女心狠手辣，发生在台中一间 KTV， 只为了2万元债务，网友透露，欠钱的孙姓女子疑似在包厢内先出手打债主，对方又怀孕了，哥哥看不过去，跟着动手。虽然被打的孙姓女子目前转往普通病房，但检方认定泼汤的26岁陈姓女子涉犯重伤害罪，以30万元交保。另外，赵男、林男分别以10万、5万元交保，害人害己。记者韩志信、李云杰，台中报道。我是徐国豪，在中视新闻首次坐上主播台，体会到播报新闻所需要的稳健台风，以及掌握突发即时新闻的随机应变，为观众播报最及时的新闻，就是展现专业的时刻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